乡亲高早，欢迎收看今日3月20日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高雄竹。先开始，咱来关心武汉肺炎疫情拖全世界，市场惊吓的情绪拢夹起来。台北股市昨昏盘中大落700点，收盘落537点，是落盘甲真忝。国安基金委员会昨昏尾暗开临时会，决定授权国安基金上紧伫今仔日要入场护盘。中央银行嘛大动作落利息。降0.25%，嘛甲今年的经济成长率向下修正到1.92%，连2%拢无。武汉肺炎疫情影响全球经济，礼拜四台股开盘了后，破300点，失守9000点的关卡，盘中甲破活700点，落尾是破537点，收伫8681点，盘甲停板的有381间，新高金额是2697亿。也许大家现在看到的是说，我们禁止外国人入境，就在大家采取最严格的手段的当下，那也就是最有可能将疫情控制住。不管这个是几个月，那我想这个经济的反弹就会出现。为着救1.2倍股市，金管会嘛宣布禁空令，对今开始只要股票迄天的收盘价跌超过3.5%，隔顿天就禁止平盘下放空。另外，国安基金委员会第3案召开临时会，会后决议授权国安基金上紧今日就当入场护盘。欧美的疫情在这个礼拜里面这2个礼拜里面产生很大的变化，那这个变化是以前没有碰到过的。以前没有碰到过的，管理委员会认为我们应该要有一个所谓的这个先取得授权，但是它的机动性相对比较高一点。利率已经连续14摆拢无调整，央行嘛第3案宣布对3月20日开始降息码，由1.375%降到1.125%，创下历史新低，拍破前一摆金融海啸的上低纪录。这一次的降息呢，主要的不是在于就是要刺激经济，而是要让我们的企业它的一个营运能够不中断，家庭呢它的财务负担呢也能够减轻。那我们的假设呢是疫情呢会到6月。另外，央行嘛因为经济未来充满不确定，将今年的经济成长率降到1.92%，无法度保利。记者综合报道。那咱国内武汉肺炎确定病例，昨昏佫加8例，有7例是对境外入来的，有1例是本土病例。目前咱台湾有108例，其中有2例是同一班的同窗，所以迄间学校对今日开始停课，要停到27。疫情指挥中心是表示讲，一寡境外案例，真侪拢是伫咧机场就发现就查落来，直接送病院，无入去社区，乡亲唔免惊吓。国内个新增加8例武汉肺炎确诊病例，总共108人确诊。新增加病例当中有7例是境外移入，有3例是旅游团群组感染。其中埃及团新增加1例确诊，这团总共5人确诊。奥地利、捷克旅游团个新增加2人确诊，这团已经有4人确诊。在104案跟108案，是属于我们原来的就是一个到捷克、奥地利去的旅游团。那这个旅游团前面已经有2个案例，61案跟72案，然后今天是同团的。其他4例境外移入分别有美国、法国、西班牙加法国旅游史，其中107例是一名50多岁法国籍男性，3月15来台探亲3天了后发病确诊。107案也是法国人，那另外102案是从美国回来的。那这2位他们大概都是到了机场之后，都搭我们的防疫车队回家，在路上没有跟任何人的来接触。新增加1例本土病例是之前确诊的59例高中生的动物，伊就坐伫59例头前，3月10号出现然后上发烧症的症状，经过看医生采检了后确诊。我们跟教育部大家来讨论的一个结果，为了安全起见。那么还是让这个全校停课到下个礼拜5。指挥中心表示，59例高中生3月7号为4日回来了后，隔天就去学校上课。伫学校是有6天，所以3月13学校下课了后，班上所有同学拢要进行居家隔离。其中1位同学出现症状，不过经过采检是阴性。另外还有5人正在采检当中。记者综合报道。
咱台湾即马已经出现有学校因为武汉肺炎停课，是北部一间高中，学校嘛配合教育部安排学生囡仔伫厝内用网络线顶上课，自主学习。国内武汉肺炎病例增加真紧，大部分是境外移入。19新增加的病例当中，103例是本土案例，是4日登来台湾确诊的59例高中生的动物。都坐伫伊的头前，卫生单位要针对59例教室作废周围动物扩大采检。这学校出现2个确诊案例，教育部决定3月29、27全校停课，这是全台第一间因为疫情全校停课的高中。进行50%的线上课程，还有50%的学生线上的自主学习。那也同时去调查学生所需要的在家这个线上远距教学的需要的这个载具跟网卡也提供总共有40位的学生有这样的载具，还有8位这种无线网络的这个网卡。学校网站已经公告，其他网络自主学习资源，为高1到高3拢有课程连结。停课的这间北部高中有1650名学生，154名教职员。学校19下晡已经对全校进行卫教。停课期间，除了接触确诊者需要隔离以外，其他行政人员照常上班。老师看防疫需求甲课程而决定。不过停课一定影响到大学第一阶段就学定数，教育部要应变机制。如果参加一般科系的学生，那这部分就可以免除这个参加这个面试笔试，那把这部分原来所需要的这个成绩分配在等值分配在这个学测的成绩这部分跟书审的这部分，而这部分的学生他所参加出来的甄选成绩的结果他是以外加名额的方式来作为未来他入学的录取的这个依据。要考去考校系动物，需要甲卫生主管单位申请，坐防疫专车或者是私人的车去考试，依照规定办理。伫隔离市场面试笔试，指挥官陈市长认为14天了后，学生回归校园则是另外一项校园防疫大挑战。停课无停学，台北市教育局也继续推动库考员线上教学课程，这2礼拜网络学习都增加到200万人次。另外，台北市也提供免费网络教教。放学了后，学生若是拄到解袂开课业问题，透过语音拍字或者是翕相发问，拢有老师用来解答。记者综合报道。所以咱来关心国际，武汉肺炎伫意大利滚架，昨一天就加4000例，目前超过4万例。若估计一个死亡人数有400多人。即马意大利的总死亡人数有3405个人，这是比中国的死亡人数也搁较侪，已经成做全世界死亡病例上侪国家。Purtroppo oggi registriamo 427 nuovi deceduti. 意大利时间19，病例数一天增加4000多例，累计超过4万例，死亡人数嘛增加427人，总死亡人数来到3405人，超过中国，是全球武汉肺炎死亡人数上侪国家。疫情上严重的伦巴第地区，贝加莫省破病死去人伤侪，当地无得负担，爱派军车将遗体送去其他地区火化。伫意大利甲法国附近的摩洛哥王室成员嘛，强感染。摩洛哥王室19证实62岁艾伯特亲王确诊武汉肺炎，已经接受治疗，伫皇宫隔离办公。伊嘛是全球第一个公开宣布确诊的元首。欧洲疫情第2严重西班牙，一天增加3000多例，累计病例破18000例，831个人死亡。西班牙总理桑切斯进前警告，还未到上海时阵，呼吁全国团结对抗疫情。Lo más duro está todavía por llegar, cuando nuestro sistema sanitario reciba el impacto del mayor número de personas contagiadas, cuando se acumulen los días de aislamiento, cuando se manifiesten las consecuencias económicas de la emergencia. 伫德国，虽然总理梅克尔国外呼吁民众莫出汗，部分民众还是去街头。第3大城慕尼黑，各民众斗阵坐咧荷花、啉饮料。德国目前累计病例超过15000例，有44人死亡。法国对18开始对出外民众处罚，首都巴黎观光景点差不多拢无人，有少数人伫商店甲金融机关外口。法国累计病例已经破1万，有372个人死亡。若伫英国一直有伦敦要封城的风声，首相强森19强调，只要民众照政府建议的措施，就能减少疫情的高峰期。
I do think, looking at it all, that we can turn the tide within the next 12 weeks, and I'm absolutely confident that we can send a coronavirus packing in this country. 另外，伊朗一天增加1000例，病例突破18000例，有1284个人死亡。为着防止政府拍算，佮特赦1万个犯人，其中部分是政治犯。正前伊朗已经暂时放出8万外个犯人。记者综合报道。各乡亲，咱做伙来关心新型冠状病毒武汉肺炎，即马伫全世界的确定病例已经超过24万例，死亡人数嘛超过9000人。咱来看上新的统计，中国有80937例，死亡人数3245个人。咱台湾昨昏加8例，目前有108例，香港有208例，若日本有956例，南韩有8565例。中东的国家伊朗已经超过18000例，欧美的国家意大利即马疫情愈来愈严重，已经超过41000例；西班牙是超过17000例，德国超过15000例，若美国有13572例，法国超过1万例，英国有3269例。武汉肺炎疫情即马全世界伫炭烧，美国国务院已经宣布讲，要甲全世界的旅游警示提悬到第4级，呼吁美国人毋好出国。纽约市确定病例一暝就加1769例，也毋过州长无按说要封城。若美国总统 Trump 是搁一摆骂中国，满坎疫情害着全世界。中国卫健委通报，18增加确诊武汉肺炎的34例，全拢是境外移入，包括东西区乌巴在内。中国有31个星期，头一摆创下一天境内零增加纪录。美国总统川普向问到，是不是相信中国公布的数字？搁一摆谴责中国隐瞒疫情。It could have been stopped right where it came from, China. If we would have known about it, if they would have known about it. But now the whole world almost is inflicted with this horrible virus, and it's too bad. It's too bad because we never had an economy as good as the economy we had just a few weeks ago. 那经济受到重伤，美国疫情嘛一直摊开，纽州确诊病例19一天就增加1769例，总确诊人数来到4152例，其中纽市就增加1129例，总确诊人数2469例。纽市长白思豪提出就地庇护，亲像封城做法，不过同款是民主党的纽州长则认为无必要。New Yorkers should be prepared right now for the possibility of a shelter-in-place order. It has not happened yet, but it is definitely a possibility at this point. I believe that decision should be made in the next 48 hours. Close down all businesses when you do shelter-in-place. So that doesn't make sense to me because people have to eat, travel, etc. 为着防止病毒扩开，美国国务院19宣布将全球的旅游警示提升到上悬的第4级，好民众避免所谓出国活动。佮指出伫海外的美国人，除非有心理准备，留伫当地一段真长的时间，无交通情形稳准之下，应该随回国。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乡亲，咱做伙来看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先来看联合报，台北股市昨昏盘中落700点，是盘价真正力。总统蔡英文发表讲话，要稳定民心。了后，中央银行、金管会、国安基金嘛拢放出利多，降利息要护盘步数进展，望讲会当稳定市场。这嘛是蔡政府头一摆授权国安基金来护盘。财政部讲护盘无期限，而且护盘的过程会来无影去无踪。来看自由时报。美国研发在治疗武汉肺炎的新药啊，瑞德西韦实验药啊，目前有可能有法度来治疗武汉肺炎。即马咱国内已经开始要临床试验，下条件下资格患者拢有机会会当使用。来看《苹果日报》。国内确定病例超过100例，民众真惊吓，去大卖场烧钱买物件。行政院长苏贞昌是专工打一张图，叫大家讲花真济，尽量买，因为疫情影响经济，大家即马开钱会当拼经济，刺激内需市场。来关心，对昨开始，咱台湾限制外国人入境，而且只要入境的人，拢爱伫厝内检疫14天。昨昏机场外口的防疫专车就排甲落长。
武汉肺炎疫情退烧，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自19反正0点开始，毋是本国人士限制入境。入境了后，所有人伫厝检疫14天。头一天为新加坡起飞库航直升班机，透早陆续来到桃园机场。我觉得这是很好的措施啊，因为我刚刚是从新加坡转机，所以他目前对于那个管控这一块还蛮严谨的，就是如果针对你转机，它是完全禁止你入境。检疫人员详细核对旅客资料，就连电话号码拢爱现场卡通，确认无误才放行。跟你确认一下，他今天从香港回来，你知道吗？他现在14天都会用这只手机吗？实施管制了后，目前部分咱国民众也是外籍人士一律伫厝检疫14天时间，所以乘客落机了后，袂当坐大众运输。机场外口的防疫专车出现排真长。桃园机场启动扩大防疫专车应变计划，安排400台排班客停车、200台租赁车加50台游览车专接。这个计程车这样排多久？哦，2个多小时。2个多小时，好累哦。是会很久啊，但是你看，其实那边计程车也很多，就所以我也不知道啊。飞机是5点钟，然后等到现在，漫漫长路。帮你消毒一下行李箱。桃机公司表示，防疫专车针对入境旅客进行分流，先到100座防疫客停车，分林以南座防疫游览车座位各开，去到目的县市由亲戚朋友接倒转去。其他地区是坐防疫租赁车、疏缓入境等车的人。记者综合报道。咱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北部的云较高，透早有一寡低暂雨，东半部有局部低暂雨，中南部甲外岛是侪云较好天。咱来看云图，今日开始水气减少啊，会好天啊。明仔载后日拜六礼拜嘛拢好天，只有东部的宜兰、花莲、台东有局部低暂雨。不过好天是好天，好天空气品质就无啥好。这3天西半部的空气品质拢是柑仔色的灯号。若温度的方面，今仔日是24节气的春分，日时甲暗时变长，春分了后，日时的时间就会愈溜愈长，温度嘛愈来愈悬，热天黏面就要到位啊。今日透早各地气温拢比前一阵仔还佫较悬，气温是17度到21度，日是北部、东部高温有23度到26度，若中南部的高温有29度到30度。拜六礼拜天气会佫较热，加上好天，会小可有热天的感觉。因为对昨开始，所有入境台湾的人，拢爱伫厝内检疫14天。地方政府为着配合政策，伫各地头拢有成立检疫所，而且嘛有关怀专线。疫情指挥中心嘛有专工做教学图，教讲爱伫厝内袂使出门的人，生活当中爱斟酌啥物。刚才是说，就是你在居家检疫的部分有很多不方便，包含也担心自己可能会咳嗽。卡来问的电话接袂离，有民众反映居家检疫生活真无方便，有人感觉心理压力真大。这是高雄市政府成立的疫情咨询专线，除了这电话，嘛主动打电话来关心。营业19开始，所有入境的人拢爱居家检疫。内政部已经协调2间国际航空甲旅行社，鼓励旅客拄登机进前，就会当点击起电子系统来写居家检疫通知书的资料，加速流程。在外站的时候，就让旅客可以直接来做这个电子申请。那我们希望可以加快这个流程。疾管署嘛做多卡加强宣导居家检疫人爱注意的代志，包括挂嘴暗袂当出门，甲带做伙的人爱保持离1公尺，无做伙食饭，接触到呼吸道的分泌物，嘛爱用地裤来洗手。早暗磅体温来回报，出现症状爱打电话通报，照及时来去医生看。若是带做伙的人是居家隔离或者是居家检疫的民众，嘛同款爱注意挂嘴暗、食洗手，有症状的通报就医。因应居家检疫民众增加，针对无固定住伫岛的检疫民众，台中市政府成立居家检疫替代所，由区公所认定了后，得当申请。对象当然是台中市民或者在我们台中市求学工作的人哈，那当然外国朋友也可以。使用者一天爱付2000块，这个费用包括供应3顿，期间家属袂当探视，透过独立的房间甲空调，帮助有需求的民众度过检疫期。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来关心欧盟要禁止外国人入境，时间是1月日，对昨昏开始，所以真侪边界人是排甲长老老，因为大家拢想要转去家己的国家，也毋过要转去的人嘛是爱做健康检查，9天佮同时间，所以塞车塞要几10公里长。
后边边境禁令发布了后，德国甲波兰之间关卡出现看袂到尾的排队队伍，因为波兰毋拿对非公民的部分甲边境关起来，针对回国国民该进行健康检查。某一寡关卡排队要到45公里，等待时间超过12点钟。伫咧后面成员国甲新军区的境内，边境早就已经分袂清楚。火云甲人原本往回是真顺利，即马因应疫情10几年来第一届实施严格边境检查。大货车司机讲，波罗的海3个小国要入去波兰时阵，即马设新的检查关卡，通关的时间变真长，啊，毋过这期对防疫无帮赞。Кому дано, тому будет суждено. Да, а так, все считают, зря это они все делают, потому что все равно температуру никто не проверяет. И, естественно, никто не скажет, что он что-то чем-то болеет. 匈牙利嘛封锁本国陆地边境，伫咧奥地利附近的边境，火几啊车排32公里遐长。当地的摩尔多瓦移工因为毋是欧盟公民，想要下境登去故乡，已经等3天啊，抑阁无法度。Лёты закрыты. Мы уже решили ехать на транспорте, и транспортом тоже не пускают. И сейчас не знаем, что делать. Нас вернули назад. Сейчас поедем на Австрию назад. Австрия скажет, вы едете назад на Венгрию. 欧盟表示，目前正在想办法斗3天超8万的防调伫咧欧洲以外地区的公民返来国内。欧盟内部嘛有真侪想要登去家己国家的公民，啊，毋过因为真侪国家小连续取消往回欧洲的航班，运输后勤变做上大的挑战。希腊18嘛宣布对欧盟居民以外人士封锁边境，首都雅典原本真无用的城市变甲冷冷清清，纪念品店完全无人，国家经济命脉旅游业受到冲击。1月份以来，敢若是旅馆业订单取消的损失，就要到5亿欧元。记者综合报道。武汉肺炎即马是拖全世界，纽西兰甲澳洲嘛宣布对今日开始要封锁因的国家，新加坡是对明仔载开始，而且要求所有人拢爱自我隔离14天。啊，那南韩军事感染即马国加152例，日本是对全世界发布上高级的旅游警示。第二南韩因为大区的疗养院群组感染扩大，新的感染人数超过100个人，互南韩连续几天维持新的病人伫100人以下状况破功。 중대본은 지자체와의 협의를 통해 대구 경북 지역 요양병원과 시설에 대한 진단 검사를 진행해 나가면서 요양병원, 요양시설 등 고위험군의 감염을 예방하기 위한 강화된 조치의 필요성을 검토할 계획입니다. 除了加强入境检疫，南韩总统文在寅嘛宣布，下半日50条韩票，将近1条2,000亿的台票，协助中小企业纾困。但是纽西兰甲澳洲19号拢宣布，除了国家公民甲家属，甲有居留权的人以外，20号开始锁国，禁止外籍人士入境。 而新加坡是要求为21号开始，所有入境人士，包括新加坡的国民，拢要自我隔离14天。记者陈世彤报道。现此时全世界因为武汉肺炎加滚，不过中国是讲18即礼拜3迄一日，乌北的武汉无增加到半个病例，而且全中国加34例拢是对外国来的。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已经指示讲，武汉爱复工啊，各地嘛拢爱豆豆啊戒毒管制。 拄乌龙岗来支援乌北医疗队的数据上报完，逐工都爱统计病院的患者数据。第17第感受到病院传来无增加的通知，向后更低。这个是咱们应城3月17号的一个报表，咱们可以看到确诊病例、轻症、重症，咱们负责的医院应城市中医医院已经清零了。早上看上这个数字，我就特别兴奋。 武汉肺炎疫情伫全世界滚价，颠倒是中国说讲因的疫情已经稳定，派去武汉的医疗人员撤离。卫健委18上新的疫情佫出现真大改变。虽然过一天新增加确诊有34例，啊，毋过全部是境外移入。重灾区的武汉佫头一届出现无人确诊的记录。18日，我国首次无新增本土确诊病例。最近7日，境外输入确诊病例数占新增确诊病例数总数的 84.55%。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点名国际疫情拖甲真紧，除了指示都是防范境外移入，嘛要求武汉开始推撒复工复产。乌北市副省长周公正表示，优先针对汽车、钢纤、通信等等产业复工复产，其他企业亦嘛对咧做。啊，若是武汉启用认定做无疫情的社区，已经允准民众进行非组织性的活动。乌北是宣布除了离开乌北，还佫出入武汉的防疫检疫点以外，其他的检疫点全部拢剔除。武汉市要逐步推进复工复产。 湖北省其他地区要稳妥有序解除管控措施。
中国官方讲，境外移入是即马上主要的传染源，尤其是首都北京18个一天新增加21个境外确诊，是占上大的比例。所以严格加强境外管制，从19开始，除了70岁以上的老大人、14岁以下未成年，还有大巴肚的人以外，其他民众入来北京全部爱自费检疫14天。记者综合报道。镜头转来咱国内来关心前线，直接看中国的渔船下过界来掠鱼，即马是愈来愈好打。拜一伫金门有10多只中国渔船，因为不满咱海巡去清因非法的渔网竟然甲咱的海巡包围起来，佮弄咱的船结石头、弹酒干真假死。落尾咱是加派海巡到位，才甲因赶走。中国渔船超过拢咱台湾的顺风艇，互人看到会惊。16载起，海巡艇伫小金门、槟榔树海峡驱离中国非法越界掠鱼的渔船，由金门号入场，清除非法渔网。想袂到10几只中国渔船看到渔网向清除，竟然是弄咱台湾的顺风艇、佮弹石头、酒干金门海巡队指出，将状况佫是第一摆发生。驱离入船并清除非法护网行动的时候，遭到10几艘的大陆快艇、丢掷石块以及空酒瓶攻击。那其中一艘多功能艇CP1洞2秒，遭到大陆快艇的恶意冲撞，造成2部舷外机受损。所幸我方护渔船队人员都没有受伤。2只顺风艇甲10几只中国船对立，落尾共2只顺风艇到现场，隆重发射11个震撼弹甲沙包弹，完成驱离。毋过其中一只海巡艇向弄家船尾有受损。金门民众表示，这个行为实在是太过嚣摆。大陆渔民真的是太嚣张了，尤其现在新冠肺炎这么严重，他们还任意这样子对我们的那个海巡这样子这么嚣张跋扈的撞船。对岸来侵犯我们的渔权，导致我们现在已经那整个渔民生计也没办法过，而且直接撞到我们海巡署的一个船的话，我觉得这个东西有在人道上、在道义上，绝对是不合现在人的一个感官的话，应该多多检讨一下。蓝队分署指出，会赶紧修复，预计下礼拜一恢复执勤。目前防疫风险较悬，面对中国船的行为，也是以驱离为主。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台北股市昨昏是大破9000点，总统已经授权个人基金今仔日会使入场复盘，所以今日一开盘，咱台北股市是起135点，目前是起300多点，咱台北股市已经佫徛登去9000点，这是收到上新的消息。来关心受疫情影响，大家是真惊吓。台北股市伫前几日是博甲稀咧咧，总统蔡英文昨昏出面安大民众，嘛爱大家配合指挥中心，唔通互相批评，嘛唔免伤济。买物件，因为政府有振兴方案，嘛有纾困计划，在政府拢有在做安排。面对国内武汉肺炎疫情升温，未来14天将是第2阶段的防疫关键期。总统蔡英文出面发表谈话，并且提出3点呼吁，希望民众全力配合指挥中心防疫规定，唔通互相歧视甲指责。强调卖制造惊吓，各项民生物资国家拢有充足的存量。我们会确保稳定的供给。民众不需要抢购、囤积物资。如果有囤积或者炒作价格的人，政府一定会重罚。疫情也冲击国内经济，更加造成太过大波，引起不安情绪。对此，蔡总统也信心发挥。台湾经济基本面良好，政府已经采取实际行动，维持货市稳定，甲股市动能。各项基金也密切注意，除了到1000多亿，伫纾困甲振兴计划，对影响上大的观光交通也会专案处理。为了因应疫情的冲击，对于经济动能的维持、产业振兴跟金融安定，政府也都做了超前的部署。那么我们也不排除在必要的时候进一步扩大支出规模，全力来稳定国内的产业，以及提供从业人员适足的照顾。近来有声音认为，防疫措施超过法律授权，总统应该颁布紧急命令应付。蔡总统回应，目前法院长就即马确实无发布紧急命令的需求，未来若讲情势有变化，才采取进一步行动。另外，对国台办以疫谋独的讲法也做出反击。所谓的以疫谋独这些说法，其实这样的说法是反映出有些人是以政治为思考的狭隘的心态。那么无异于疫情的防治。
蔡总统也请副总统陈建仁组织国际防疫合作，甲世界分享防疫经验，希望各国加紧合作脚步。应付疫情发展，总统府采访也采取新措施，减少检疫记者数量，记者聚会以每回做各1公尺，避免近距离的接触。记者综合报道。那疫情愈来愈严重，第一线医护人员压力嘛是真大。台中就各校的学生囡仔写出家己对医护人员的感谢甲心声，寄予台中县长，互医护人员看了真温暖，是感觉真大心。在疫情爆发的时候，这些人急忙冲上第一线。小朋友当言当语，读出家己写的文章，内容全是对医护人员的感谢，因为看到医护人员应付疫情无休困，却不时传出遭到不公平的对待，学生想要透过写文章为因加油。他们很辛苦啊，明明就肺炎那么严重，还要去帮那些受新冠肺炎感染的那些人。他们平常那么辛苦，还愿意到学校来，我们真的非常感谢他们。这阵台中中明国小的学生，就以面对医护人员有话要讲为题材写作，表达对医护人员的感谢。有学生为医疗人员受到不平等待遇抱不平，有人是感谢担任起疫情的守门员。近100篇的文章由学校转交予台中县长，予医疗人员看甲真感动。这些小朋友都是有个很正向的观念来看这件事情了，主要都是针对我们针对这个疫情客观的上面去做一个鼓励倒没有很多情绪上面的刺眼在这个地方。为了稳固医疗第一线，以台中县长来讲，唔但启动就医分流，也严格限制陪病甲探病。佢真是外口的医护人员，更加是专心装备，就是要守掉第一线。我这还算带的少的，不然等一下会更深。虽然面上被说出分者，医护人员继续挂嘴暗。虽然一班爱徛几啊点钟，每一个拢爱靠近旅游署甲镜头，也爱承受身心压力，也都是因为因的守护疫情防线，才会当无被攻破。记者综合报道。因为疫情的关系，乡亲小济去买物件，民众伫大卖场买卫生纸、买罐头、买泡面是全拢扫了了。指挥官陈时中昨昏有讲，小本才有分，小本才有寸，小抢才无分，爱大家唔好抢。左抓工会嘛表示讲，咱即马卫生纸的原料量是真济，大家唔免惊。空的，空的。民众伫货架面顶找泡面，结果内底拢是空的。无论安怎变，四界拢是空的箱仔。这是台南一间大卖场，无论是面还是罐头，一个早起全部去互卖了了。卖场人员紧急补货嘛，拼袂赴抢的速度。平时也很少吃，如果趁这个时候不能出门，就多吃一点啦。货架面顶食的物件拢无啊，连平常时根本不爱食的民众嘛要买甲规车。拄南部甲北部，真侪卖场的状况拢共款，阁有人一概就买5包米。看到大家都在买的啦，我们还少嘞哦，看他们拿出去的还多嘞，都是5、6包米。民众抢要囤食食，就惊讲疫情阁变严重，爱伫厝内防疫袂当出门。啊，毋过毋若是抢食食，各大卖场的卫生纸到19即天嘛去互买甲剩无偌济，有的大卖场限制一个人敢若会当买一寡，不离个嘛有民众按算讲要逐工来买。我看他的卡能够怎么刷？我明天来，如果他不给我刷，我怎么买？我就要去借别人的卡。订货量从平均每天大概15到20版，现在大概只增加到40版左右。基本上他们有库存量，生产出来之后的库存量以及原物料，他们在提前准备的这个动作，其实以一个造纸业都一直持续在进行。至少在我们觉得在这1、2个月左右的时间，职场上面应该还可以应付得了。虽讲台湾七成的抓阄是靠进口，啊，毋过做抓工会认为讲目前的库存甲原料会当供应2个月。台湾食品发展协会嘛评估，第2以来食品供应无问题，而且伫咧国际上货物贸易并无停止，呼吁民众毋免受惊吓来抢物件囤货。记者综合报道。啊，那咱台东地上关山生产的好米，最近的订单嘛真济，甲英国同期比加买2成。农会表示讲，这可能甲疫情有关系。
猪上米抢超市的员工无用甲猪上米装做一箱一箱，要寄送去全国各地。员工讲，昨一天接的单就有300外件，不过今仔日早起还未10点，接的单就已经200外件，比平常时还阁加2倍左右，拢是以零售上济。这2天员工拢咧加班装米。最近呢，因为疫情的影响哦，我们也是日夜在赶班啊，分为2条线在赶。关山顶农会嘛有同款的情形，卖场的仓库强要搬了，员工接订单是接袂离。是国内生产应该不会有太大的预期有这种囤货的心理，可是今天突然接到一些比较新的订单啦。2个农会拢讲，游客虽然减少，不过整体的销售量是比去年同期成长2-3成。仓库的米到6月可能就会卖了。游客是趁有去低上关山旅游的时阵，嘛顺续买米寄转去厝里。尽量大家都会对，说跟疫情没什么关系啦，我觉得还好啦，大家放轻松一点嘛哈。农会讲，去年甲自年台东的米大出，仓库放甲卖落。今年可能因为疫情的影响，民众改变食食的惯势，伫咧厝的煮饭，望会当拢甲米销出去。农粮署强调，国内的米安全存量超过90万吨，民众唔免伤惊吓。我们可以供应国内9个月的这个需求哈，那比我们安全库存30万吨还要高。农粮署表示，今年一期会伫5、6月份开始挂稻啊，国内米的需求量未受到武汉肺炎疫情的影响。记者综合报道。那台湾农林公司伫屏东的老毕农场有种500公顷的地，是引入高科技的设备，采用智慧化管理，所以产量有增加，嘛拍开咱台湾地伫连锁饮料店的市场。规大阵人伫地园内底扫草、种地树栽啊，无闲刺刺。即便出动遮尔侪人，这是因为这片地园有500公顷，是目前台湾高一区来讲上大区的地园。屏东内部的老毕农场，遮尔大片的地园，除了爱请人工，阁需要智慧的机械设备来斗三工。我们从大地工程啊，从我们的一些气象站啊，所以一些机械化的设备，包括我们的滴灌系统。可以节省很多的人力。要顾一片500公顷的地园，实在是无简单。除了引入大型的农机、农用的无人机，嘛设置自动化的滴灌系统，由塑加工来压水、压肥，比传统的方式搁较省70派水、50派肥。唔但安尼，搁有微型的气象站、土壤的监测器，来甲管理者斗三工收集数据，分析各地地无共款的种植条件。我们就是要把茶做好，那食安的问题，我们一定要符合所谓的一个政府的一个食安的一个规范。久而久之，我相信很多人在消费者的一个抉择之后，我相信应该会回归所谓的一个正常的一个理念，这样。8年的这地厂，台湾农林运用新的技术，要种出高品质的平地地，达当按算的出产超过3000吨的地米，达到市场需求的3成。面对国外地米俗价来抢市，农林主张食品安全优先，就是要拍开台湾地伫咧连锁饮料店的市场。记者综合报道。电风风上头，咱来看即马春天到位啊！咱台湾的椰仔举办节活动已经结束啊，规定准备往北边飞，清明会飞到云林。咱嘛来看，伫云林的乡亲是安那保护举办节。当年要我清明规定的举办节，就会飞到云林拿来的搭口。活动的时间结束，要往北边飞。拿中国校的老师甲学生开始咧帮举办节传食的。种举办节爱食的食物，互因来试蜜。今年经过学校的椰，就会使伫遮好好休困。我们目前比较常在校园看见的植物里面，有包含的青斑蝶跟紫斑蝶这2种主要的一个蝴蝶类。那今天我们种植的是高斯佛泽兰以及马利金这两种斑蝶最常吃的一个植物。真侪囡仔拢是头一摆种花种草，听到是要互椰补充体力的食物，因种植起来就更较细致。那你知道这个种起来是要给谁吃的吗？紫斑蝶。紫斑蝶，你知道哪一种紫斑蝶？小紫斑蝶、原始紫斑蝶。小的那去种。冬天过了，春天来啊！这台湾原新种的举办节会为高雄的武林开始，上远飞到新竹去。30月飞过来，学生和老师做伙迎接这个当年春天上古水的人客。记者综合报道。
已经停21档的阿里山森林铁路面月线，即马正咧评估敢要做修复。毋过，即几档是真侪民众爱冒险走入去即条路线，所发生意外，所以当地消防局嘛要加强山区的训练，先甲救灾功夫先传起来。消防人员伫真歹行的地形顶悬咧行线，实际了解阿里山森林铁路面月线的情形。因为面月线天灾受到损害，所以关起来。伫咧还未修理好势进前，有袂少爱爬山的人去行踏。最近就发生几啊件意外，造成救援的困难。消防人员实际去了解地形，望会当提高救援的效率。最近网络很风行这个明月线的这个部分哦，那我们今年从1月到现在统计发现以来哦，今年就有2起这样的一个事故，那所以说我们就跟林务局那边来合作哦，来对于整个救灾路线哦进行一个比较全面性跟完整性的勘察还有训练。阿里山森林铁路面月线因为921大地震的时阵放弃，佮加上莫拉克风灾的影响，到今已经封闭21年。阿里山林业铁路甲文化资产管理处为着要让阿里山的铁路会当全面通车，去年启动面月线修复可行性的评估，按算年底会当完成。配合政府开放山林的政策，那未来我们也希望说能够打造一条比较完善、安全的步道，让国人到山上来观光或是来踏青登山的时候，有更好的一个行走的路线。针对面月线的修复，嘉义县消防局表示是乐观看待伊完成，不过敢会当协助山顶的救援，也搁爱相关单位评估报告才会当确定。不过，呼吁要爬山的民众，面月线的地形环境较歹行，民众若要爬山，也是爱注意安全。记者综合报道。台中大家的文昌祠经过6档的整修，甲本地的老水庙宇也翻新，要来继续保庇乡亲甲囡仔有智慧熬读册。台中大家的文昌祠经过6年的整修，总算是完成啊！大家区公所甲台中市文资处特别遵照鼓励，举办立会安坐科技，恭请文昌帝君中心入去座位。在100年的时候，我们就发现说，大甲文昌祠的那个正殿，就是文昌帝君的那个上面的屋顶啊，开始在有漏水的情况，而且里面有一些木头都开始被那个白蚁腐蚀，然后也有所以造成它有一些损坏。那还有一些就是它外面的泥塑的部分有一些风化的情形。文资处表示，伫7档前机关提起文昌祠有漏水爱整修，动工了后也发现讲正殿的厝顶设施质有损害，佮向文化部争取经费来斗3工修复。杜拉卡大地震的时阵，我们这个山川门的地方这边有损坏掉嘛，那时候就有一次修复嘛，所以说我们在那个上面有一幅那个图画哈，就是有日本的富士山嘛。所以你才晓得说啊，原来这个这间没有整修过。我们拜托公所说，请修缮单位就帮我们上一堂课。他这一次呢，重点修了哪一些东西，让我们了解我们也要成长啊。以后我们就可以根据这些资料啊，再加以宣传介绍。这回修复的重点有正殿加三串殿，厝顶的剪帘、涂立红仔加风水工程。其中上界大的改变，就是甲三串殿顶头的铃，根据日本时代相片，改做下降拜塔的形体。未来也会培训导览志工，了解文昌祠的点点滴滴。记者综合报道。境外消息，咱来关心，即马政府已经有发公文要求公务人员即阵啊莫出国。毋过，伫台南有2个公务员即马伫咧国外佚佗，市长黄伟哲是要求因爱随转来台湾。国际疫情升温，境外移入案例增加，行政院人事总处发文，除非有重要公务，要求公务人员尽量避免出国。林市长强调，若讲要去列为第3级警告的疫区，一定袂准假。也有立委建议中央拨到出国的人假期，甚至处罚。就是按照我们的一些程序，就是反正我们都有机关首长来核准，准不是这样。但是只要是3级都不会准的。什么时候会升高到变成是用中央的方式来发布说？公务人员都管制出国或者禁止出国。如果你真的还要再出去回来呢，你就会受到别的那种可能行政的益处。疫情紧张，台南市政府扣运2名公务员，也伫冰岛、土耳其等3级境国国家旅游。市长应下令要求停止休假，随转来。大家要赌运气，他果然赌到了，就是说他出国之后，土耳其还有欧洲等国家都
就列为3级警戒。好，那所以说他堵到了，那我们就要求他回来。我们的公务员是要变成这个防疫的急先锋，不应该成为防疫的猪队友。高检署要一名检察官初次为埃及旅游回来，原本出国前，埃及也未传出严重疫情，一直到检察官回来上班，埃及疫情大爆发，引起惊吓。检察官他已经请自己的假，已经开始休假了哈，因为既然大家有所疑虑嘛，他就也请了自己的假，在昨天规定了之后，我们把他假改成是防疫隔离假了。高检署强调，17这位检察官已经自主请假，也已规定改回防疫隔离假，保证这名检察官无出现身体无爽快。高检署办公室已经加强消毒，规划隔离侦查定做法。记者综合报道。因为即马对国外转来，拢爱伫咧厝内检疫14天。台北市提出新的防疫政策，是讲爱伫咧厝内检疫的人，就住厝内，提钱去补助厝内健康的人去住外口。另外，新北市即马是宣布讲，要甲所有公家的室内的运动场、甲文化场所关起来。桃园市是要暂停老人中心、甲社区大学的课程。饭店人员挂上阵的手套甲保护的目镜做准备，甲囡仔放伫咧客房门口。这毋是一般的旅馆，是台北市政府合作的防疫旅馆，一暗要7500块。台北市政府表示，目前台北市合作的3间防疫旅馆已经全部客满。台北市嘛要设新的政策，强调讲要甲防疫换过来做，要互居家检疫的人住伫厝内，健康的人住伫旅馆，而且佮提供每一个居家隔离者补助7000块。我们鼓励他们到台北市任何一个旅馆去居住，住满14天。第二是台北市民，第三你的确有一个居家检疫的家人。目前防疫旅馆已经全部客满，台北市政府会搁开发合作旅馆，而且鼓励检疫者厝内的人来住一般的旅馆，卖当带动旅馆收益。若是防疫政策拢比别人较头前的新北市，好友谊是在新北运动场馆据点的时阵，搁开第1枪，宣布20日开始，新北市共有封闭式的体育场馆、文化场馆封馆2礼拜。桃园市是先停办老大人的团体活动。在做疫调里面，也发现个案曾经到封闭的场馆里面使用。从明天开始，我们新北市的公有封闭型的场馆暂停对外开放2个礼拜。台北市是决定暂时无对内做，即马这个阶段运动场馆用实名制登记来控管。若是北部有国校校内委外经营场馆，有球友就是要去拍篮球，后来较紧，18接到通知，就已经封馆消毒。当天晚上就所有场馆全部就先关，好，1楼跟6楼全部关，然后厂商就开始聘请我们比较专业的消毒厂商进来做消毒。学校表示，学校的教职员甲学生拢无甲个案有直接接触，已经将暗迄天出入人员的名单，除了全部自主健康管理14天，游泳池甲综合球馆嘛拢休馆14天。记者综合报道。因为即马咱已经限制外国人来台湾，所以饭店等于是无生理通做。就风声讲有国际连锁饭店要求因的员工爱减薪水减1成到2成，也毋过伫台北这间是出面背回讲，咱台湾也无收到这款要求。国际级连锁店受疫情的冲击，其中文化东方是开出减薪的第1枪，传出国际集团员工将减薪1到2成。也毋过，台北文化东方酒店发声明去强调，减薪属于临时措施。集团伫全球23个国家有32间饭店，台湾区目前无接到减薪要求。现阶段只鼓励员工安排补休、年假甲固定假日。受疫情影响，也佫包括台北亚都丽致酒店自4月初1起，将实施3个月无薪假免过月6天。另外，金华酒店、台北喜来登因为大房率减少，传出部分老站放起来提前装修。空间的使用率没有那么高，那所以我们也会趁这个时间看看有没有需要软硬体的增进或者是修补，那趁这个机会可以来做调整。我们饭店也推出线上食堂，让客人在家就可以享受星级料理。预估下来的话，大概提升的话，业绩2到3成。无受疫情影响，各大饭店积极推出活动。正月饭店是提出住2暗送1暗优惠，也是送价值2万的抵用券。台北君品酒店提出一个人大上加拍2.2折优惠，来挽救继续落价的大房率。记者综合报道。环境爱关心，咱来看美国的路易斯安那州有一粒岛，或者贝斯鲁翁岛，是布袋鸟主要的休困地。因为过去墨西哥湾漏油的事件，影响这鸟的生存。加税英国石油公司嘛赔钱，即马要伫这所在起布袋鸟的保护区。
路易斯安那州官员替中间的水井庇护区开采时表示，过去人类对因的栖地所造成伤害已经10年，即马爱幸福因更较清气、更较安全的厝。各界嘛希望今年热天，贝斯龙岛会能甲印尼共款，有差不多6500只河体鱼，甲差不多3000只较细只水饺，刷到遮生存。 This is a great moment to mark 10 years of recovery from the largest oil spill in our nation's history. Queen Bess is very special because it's one of our few brown pelican colonies we have in Louisiana. Over the last 10 years, we've lost about 50% of our brown pelican colonies. We have around 10 left. 2010年，美西国湾漏油的事件造成11个人死亡，87天内超过1亿加仑的原油走出来。迄当时贝斯龙岛72公里的海岸线拢是油，河体有规身躯浸伫黑色的落骨煤，看起来真恐怖。岛上真侪生态被破坏，造成的生态危机引发全球烦恼。掠出大只英国石油公司赔200亿美金，其中部分金片用来扩建养护1700公顷的海岸甲小岛。今年计投入8亿美金，继续重建工程。 In 2010, this island has a 37-acre rock perimeter. There's a lot of it was open water, and there was only about 5 acres of suitable nesting habitat. 为着迎接河体湖，最近竟然看到工作人员将捡来手机送去贝斯龙岛协助因生炭，虽然因不一定会用得到，毋过嘛代表中心甲人类对因的欢迎。记者综合报道。 那伫印度洋海水的深度超过1000公尺，英国的科学家即马要展开史上头一摆的科学研究，去探索深海内底生沙款为虾米，嘛要记录地形、物种，也个规个生态系统。 英国海洋研究组真内克顿16从位东非的塞西尔群岛出发，前往印度洋海平面以下1000到4000公尺深的所在，探索人类毋捌及过的五亚区。遮有上千上万座真大的海底山脉，活火山比陆地较济搁较活跳，也搁有深海热泉甲海底水墙。也毋过人类对五亚区的了解却比月球也不如。科学家将用感应纬度技术，详细记录海底地貌甲生物种。 光线接袂入去的五亚区，有望有真旺的生命力，有诶也会家己发光。 The midnight zone. That's where we have some really special animals that live there that have adapted to live in low light and critically low food environments. And this interface between shallow water, light-loving, eating lots of food organisms and these deep sea animals coming up together. That is why there is the peak of biodiversity in these two areas. 进行即摆任务的2人组小型深海潜艇，限制因素湖由9公分高的钛金属绑制组，会当承受海底真大的水压。行李箱的外形有3个广角观测筒，加一个机械手骨。算数会当2天96点钟，限制因素湖去年完成创伫世界5大洋上深的所在。5月伫马里亚纳海沟创下深藏10898公尺的世界纪录。记者综合报道。 天气报你知，今仔日开始水气减少，好天啊！明仔载后日拜6礼拜嘛拢是好天，也毋过好天是好天，空气无啥好。这3天西半部的空气品质拢是到柑仔色的顶，尤其高雄早起的空气品质真歹，下港的乡亲爱注意。咱来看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17度，上悬26度。 中部的温度上低18度，上悬是27度；南部的温度上低19度，上悬有30度；东部的温度上低18度，上悬是25度；外岛是13度到24度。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 感谢乡亲收看今日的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祝乡亲顺心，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